就这小辣子你就吃去吧。胖子，啊，你还在这儿不着急？一会儿人家过来吃涮羊肉了，你那辣子还没炸了，他们都爱吃你炸的辣子。啊，是吧？这好办，现在就做去。看这辣椒，灯笼椒，看这大灯笼多大个，炸的也行了。行，够了。我告诉大伙儿一个细节啊，我这个辣椒一直搁在冷冻室特别好，不会长虫子的，给它密封好了。这都是生活细节，知道？温水给它抓洗一下，洗去它的浮土，马上就倒过去。你吃多大你就给它搅成多大。像我这1:4，这一下籽儿我也要啊，好吃。都搅完了啊，再往里加点水，来2小勺盐，泡一会儿呢，那全倒进去。我这是菜籽油，你们普通油也行啊。主要吃辣的，所以油也不用放太多。等它开上来，咱再关小火，水都开锅了。现在的过程当中，主要还是水煮，不冒这泡了，证明你的水分就没了，把它这个辣椒的香气、辣味都提出来了。这会儿盐分也会进去，所以它为嘛好吃呢？就是因为它有盐分。对了，胖子，为嘛吃得香？对，要不这个特别受欢迎呢。不是，再跟大伙说一下啊，用别的辣椒也行，它这种灯笼椒是2:8，2是辣，8是香，所以说主要是吃，咱就不要太辣，以香为主。你们用别的辣椒也可以，或者混搭都行。这时候咱慢慢炒，去观察它的颜色，才会褐变。哎，咱看现在啊，看这辣椒上面出来这种琥珀纹，看到已经这样，这就快了啊。哎呦，我已经闻见香味儿了，胖子。哎，这就差不多了。咱这油漏直接给它把油和辣椒分开，让分离，这样凉的快一点，这样抖不抖。咱这辣椒炸完了啊，就这一点油，为嘛呢？主要就是吃辣的。我告诉你，这辣子特别好吃，有一丁点儿的椒味儿，吃起来倍儿香。听见这样吗？然后里面带点咸淡味儿。那你告诉你涮羊肉，你就吃去。